美丽，今天呢要来进行的是超残酷眼线笔大 PK。 那我现在手上就是有各家的眼线笔，我觉得很多都是很好用的，很多都是别人推荐我说很好用，但用起来可能不见得这么适合我，所以呢我觉得相信很多网友应该也有同样的困扰，所以呢今天就严选了25款最近很流行，或者是网路讨论度很高，或者是新推出的眼线笔，我要直接来测试，不分开价跟专柜，搞不好你开价便宜又好用，所以我觉得好刺激，好刺激，我自己都觉得很兴奋。那我会测试的重点呢，除了它好不好画、够不够黑之外呢，当然防水、抗汗、防晕染跟好卸，这些也是还蛮关键的重点。最后呢，有一个终极大测试。如果能通过这个终极测试的话，我觉得这支眼线笔真是超强的。好，我不知道谁会冠军，那我们直接马上开始。现在呢，我已经把25款眼线编上编号，然后呢，我到时候会评分放在最后片尾的地方，你们可以参考。我觉得我还蛮严格的，因为一般人在画眼线一笔通常都是画直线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在画眼睛的时候常常是需要勾勒线条，所以我觉得把它们画成微笑的曲线更能知道它好不好上手，所以呢我都画微笑。那目前已经画到12、13，我觉得真的已经有一些很明显的差距了，有些笔真的太粗太粗，有些很慢干。那我等一下呢把全部画完之后，我再告诉你们是哪些有问题。好，等等告诉你们。第一阶段不好上手的呢，有7号、9号、13号、21号、22号、24号、25号。首先呢，7号其实不意外，像这一种刷头是软软这样子长长的，通常都不太好画，而且不好控制用量，但是它很慢干，这一点就真的不太喜欢了，不好画。接着呢1028的这一款是太慢干，然后 Maybelline 的气垫13号它是太粗而且也慢干，雅诗兰黛这一款呢它也是太慢干，22号呢这一款是它没有办法画出细致的线条，它一样是这一种笔管的问题，所以这不建议给新手使用。24号呢它是太粗了，不容易画出漂亮的眼尾。25号呢是它也很难画出漂亮的线条，跟那个也很慢干。所以总结好上手度的话呢，新手真的不建议选择使用这一种一瓶的眼线液，因为它不太好控制，容易画歪，而且用量可能会沾太多，不容易干。好，马上进行下一个测试。接下来呢要进行的是防水测试，我先喷水，然后等一下我再拿卫生纸沾，看有没有人会掉色，这样子呢就代表这款眼线液可能可以去海边之类的。1、2、3、4、5没有掉色，6、7、8、9、10没有人掉色，11、12、13、14、15没掉色，16、17、18、19、20没掉色，21、22、23、24，这个是谁？25晕了。这只是新买的耶，我还没有画过，你竟然就已经挑战失败了，好惨哦，冷水就晕了，那你总不可能是温水不会晕吧？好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我帮你补上。接下来呢，测试温水。来，我现在呢在厨房煮热水，现在水开了。我要直接用热水的蒸汽比拟说你在户外可能真的很热很热很热，高温，然后加上流汗，你的眼线会不会晕掉咯？好烫哦。好热哦，上面都有水珠的感觉了。好，那我拿卫生纸擦一下，我现在摸手都还是烫烫的。来看一下哦，咦，全部都没有晕耶，那我用一点温水来摸在上面看看好了。煮沸的水好像太烫了一点点。好，温水敷一下。好，打开咯。1、2、3、4、5没事，6、7、8、9、10没事，11、12、13、14、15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25号，你
真是一个超级地雷，怎么会这么烂呢？一点都不防水。好啦好烂哦，我救不了你了。我觉得好像要去确认一下25号是不是真的是眼线笔耶？怎么可以完全不防水啊？天哪！我建议他要不要改成可能是眉笔之类的，因为大家对眉笔的晕染可能没有这么容易发现。这完全不防水，太惨了。接下来要测试的呢，是可能你走在户外的时候不小心，哎呀，眼睛进沙了，或者是睫毛掉进去了，诸如此类，你可能想要揉眼睛的状况。所以呢，我们要测试一下眼线的防搓揉。我直接用手搓搓搓，看谁掉漆了这样。基本上看起来都还不错，25号整个龟裂不掉了大概30%左右吧。那其他的话呢，像是7号。也斑驳了，还有22号也是都有那种脱落的感觉。另外呢，15、16、17有一点点变得比较淡一点点，越来越残酷了。因为我们常常不会单单素颜就直接画眼线，对不对？最基本最基本，你一定会涂防晒。就是很多女生可能会觉得，她没有想要上妆，可是她一定会涂防晒，接着呢就画上眼线了。那好，不要太严苛好了，我先用一个无油的防晒来试试看它的一个晕染的效果。为了公平起见，所以上下都涂了一些防晒。接着呢，我要用手把它推开了。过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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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去。哇，有一些不见了。哦，这一波防晒乳的测试，消失的有7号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有微微的变淡了，然后还有25号，越来越残酷了。接下来我要测试的是好卸度。那刚刚其实被念出来的这几位都非常好卸啊，因为还没有派出卸妆产品就已经都不见了。好，我现在先来个温和版好了。温和的话呢，我要使用的是这一款，它是连 baby 都可以使用的卸妆水，对于一些小孩子擦防晒之类的很温和，很好用。那我来试试看温和版的卸妆，通过的话呢，我想等一下就可以直接派出眼唇卸厨艺了，看谁还能留下来。好，我开始咯，快速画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哇，卸妆水好残酷哦！3号有微微的斑驳，然后5号也是微微的斑驳，6号快不见了，10号也消失的很多，然后11、12也有被动摇了，然后还有像是13号。好像还好，14、15快不见了，16、17也快不见了，18也快不见了，19也被动摇了，20号也被动摇了，21号也被动摇了，23号也被动摇了，25号不见了。好，我现在要来个更残酷一点点的，直接用眼唇卸除液来刷刷刷刷刷，看会不会全部都不见。就跟巴黎莱雅的眼唇卸除液，我用很多年了，它很好用，很温和。而且可以把防水的眼妆都卸除，还是有人想要看眼唇卸除液的大评比，我可以下次来做一下。因为有一些会熏眼的眼唇卸除液到底是干嘛啊？你就是要拿来卸眼妆，你还会熏眼，所以真的是还蛮多地雷的，我们可以来做一下。可是要怎么测试，我还要想一下，总不能我每一个都熏眼看看，好痛的感觉哦。好，好，我想想看，想看吗？留言告诉我。我要开始喽，我都先从不碰到它们为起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哇，好像蛮多都还在耶，要不要再来一次？好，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好，我觉得基本上刚刚所剩的都可以被卸掉。好，搓搓搓搓搓，狂搓之后，我看谁是不好卸的。好了，你看还是有一些残留吼。这些残留的呢，其实我现在也很难分辨谁是谁的耶。只是我大概能猜测得到，他们就是一开始那种管状比较不容易干的，他们是会有残留的，因为他们的卸除方式是会有点结块的，所以他们变成是要抠抠抠就会掉了。你看这样抠一下就都掉光了。
但也有可能是因为他们一开始用量就比较多，所以残留的比较多一些些，所以基本上我觉得都还算可以轻松被眼珠卸除一卸除，没有特别难卸的眼线。好，我要最后要来一个终极大挑战，就是我们画眼线一定都是完妆之后才画，对不对？我现在要直接把眼线全部画在我脸上。为什么我要这样子折磨自己呢？因为你看我的眼妆通常画完之后你不会特别去搓眼睛啊，所以眼线随便用哪一支都没有晕得很惨。好，我现在开始咯，第一支。13，哦呦，超粗的。14、15、16、25。好，看到这里，你们会不会以为我是玩真心话大冒险输了被惩罚？啊，我来稍微的给他们搓揉揉拧一下。好，1号到15号。我来看看，好像都还不错。这是谁？15号有一点拉碴哦，这边有有掉一些哦，我们来近看一下。1、2、3、4、5 OK， 6、7、8、9、10 OK， 11、12、13、14、15这边有一点拉碴，然后16、17、18这几个是怎么了？都晕了啊！19、20、21、22、22好斑驳，23、24、25、25真的是超级地雷。接下来呢，我要更残酷一点点，好了，我要用什么呢？用什么呢？用我早上化妆的海绵，用我早上化妆的海绵稍微的直接擦，然后看谁还在。哦，有吼，就是跟你们讲眼线要怎么测试呢，就是测在你的底妆上面才是正确的。你看你在手上怎么搓都没事，对不对？可是你测在底妆，因为有些时候是你的粉底液含有油量，就是有油，所以当你测在脸上的时候你一搓它可能就会晕了。好，那我往下搓好了。1、2、3、4、5其实都晕了啊。6、7、8、9、1011、12、13、14、15哦，那这样子看起来7号真的还蛮持久的吼。然后13号是那种会结块的，所以它掉是那种一块一块的掉。留下来最多的有一点点翻盘哦，我觉得7号很完整，然后14号就是只有一点点掉落，还有像是15号也还 OK。16号表现也还不错，20号出乎我意料的好一点点，然后21号跟24号也都近看也还是蛮存在的，所以这几支算是还不错哟。接下来后面的地方呢，就会放出我今天实测的一些评分表跟重点，你们可以自己看一下哦。
欢今天的眼线笔实测吗？我觉得好好玩哦，好好玩，好好玩哦！下次我们来测什么？快留言告诉我你想看什么，我会想尽办法来最真实的试给你们看好了。那就这样子喽，喜欢我的影片可以帮我按个赞，我会很开心。然后没订阅过频道的新朋友，可以按下订阅频道，把上面铃铛打开，就可以接到我最新的影片通知了。以及如果你想要 follow 我的生活的话，欢迎追踪我的 Facebook 粉丝团，还有我的 Instagram 账号是 Perry168，都会有我的日常生活不常识的分享。好，我们下次见，继续看下去，拜拜。2017最时尚的25款眼线妆，好像小丑女哦。嗯，反正都这样了，我们来测一下防水好了。啊，好凉，好凉！我现在全脸都是水，那我们再来稍微擦一下看看，会不会有什么改变？哎，其实还不错耶，我严选的25位选手，很多竟然都在你的底妆上面，还可以透过防水测试，这样其实算蛮厉害的啊。嗯，是不是？还直接把人家搓掉。